主后2025年9月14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救恩的记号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以西结书第9章第1节到11节。现代台语版圣经以西结书第9章。了后，我听见上帝大声发：恁遮的负责刑罚这个城的人来，逐个人带杀人的武器来。随时有6个人，逐个带杀人的武器，对圣殿外埕的北门过来。其中有一个穿幼麻布做的衫，约有写字的笔甲墨。因进前来，徛伫东的祭坛边。本来停伫天使基路伯顶面的以色列上帝阳光升悬到圣殿的入口。上帝叫迄个穿幼麻布的衫、腰带笔墨的人来。上主对伊讲：你去，行透全耶路撒冷城，甲遐个为着城内所发生通厌恶的歹事，伫土开剃口的人的头额做记号。我阁听见上主对其他的人讲：恁着伫伊的后面行透全城，下手杀人，毋免可怜，毋免疼惜因。无论是老人、少年人、少女、妇女，甲囡仔，拢着杀死。毋过，毋通杀遐个头额有记号的人，对我的圣所开始下手。安尼，因下手杀伫圣殿头前的长老。伊对因讲：着甲圣殿的埕堆满尸体，拍垃圾圣殿。现在就开始，因就出去，开始伫城内杀人。因伫城内伫杀人的时，我一个人留伫圣殿，我面趴伫涂骹哀求，讲：至悬的上主啊，你真正要将你的受气摒落伫耶路撒冷，甲以色列所剩的人拢消灭是无？伊应讲：以色列人甲犹大人做大恶极，全国逐所在拢有杀人流血的事件，耶路撒冷充满不义。因讲：上主已经弃杀即块土地，伊拢无伫插管，所以我无要可怜，无要疼惜因。因安怎对待别人，我嘛要安尼对待因。后来，遐个穿幼麻布的衫、腰带笔墨的人转来，将这个事向上主报告，讲：我已经照你的命令去做啦。救恩的记号。先知以西结亲眼看见上帝刑罚以色列的开始甲过程。6名使者受上帝调来，其中一名亲像经学士的使者带着笔墨，伫忠信者的额头做记号。其余使者受奉命对圣殿开始屠杀。身体无负责任的宗教领袖，搁再杀额头无记号的人。上帝永远互尸体污秽圣殿。以西结看见上帝荣耀离开基路伯，升悬到圣殿的入口，了后离开圣殿圣城，停踮城东边的橄榄山。以西结看见负责杀戮的使者离开，担心以色列人民拢被杀尽，要安怎？所以拍败踮涂骹恳求。以色列领袖的恶行，甲应允之地的子民撒谎背逆上帝的道路，最后步入亡国的命运。但是上帝的救恩故事犹原在继续，伊不离不弃的疼
和信息收约的祝福，往往超越人的失败。虽然岁月会改变，但是伊向世间人启示的是旷世不悔的约定。今仔日，任何人只要愿意对错误中回转，归向上帝，伊犹原会当甲生命内稳重的尊贵，显明伫失去了后会晓的珍惜，甲失败了后重新得到的救恩之乐。迄位亲像经学教师的使者，伫义人的额头顶面做记号。伫古代迦南书写符号是X， 新约时代的初代教会用即个符号来代表十字架。对即位使者转来，回报已经办妥受交代的事来看，显明伊所带来的是希望。头遐有记号的人，拢通存活。上帝应允伊的荣耀，日后会搁再转来，互以色列复兴。若是真做额头有记号的人，就是蒙恩得赎的人。救赎的福音临到黑暗的世界，有真侪重大事件发生伫暗暝。伫暗暝，伫听候迄不可知的黎明，就算显得逃避现实、幼稚、愚妄，无可能实现，也怀着安尼的期待。三听人通得重注，对黑暗暝讲出暗梦的话语，以及超越目屎的笑声。已经死去的亲友，其实并无死，失散的亲人转来咱的身躯边。正义得到伸张，无辜者落尾得到清白，属德之间定收句号。对人而言，这个期待差不多遥不可及，除非人相信将来会成真。遐个额头有记号的，有机会望上帝拯救的人，知影家己根本无可能有其他拯救，因看起来亲像市区的长期庄内的酒鬼，四界流浪，为做煎熬，期望救赎，因为因本来就是用迄种样貌伫世界活着。直到迄道真光划破黑暗，圣婴孩降生伫暗暝，大人了后，搁死伫黑暗中，也对黑暗中搁活，迄噩梦就已经实现。太阳要搁再一次升起，荣耀要搁再一次转来。听候救赎的人要承受所噩梦的。受掠的得到透放，无看见的搁看见；受压迫的得到自由，因为这是上主的应允。默想，我是毋是愿意回转，亲像囡仔安尼，温切渴望上帝的公义彰显，救赎临到咧？我是毋是愿意回转，亲像囡仔安尼，殷切渴望上帝的公义彰显？救赎临到咧，咱同齐来祈祷，亲爱的天父，求圣神引带我为罪、为义、为审判，家己责备家己，心存敬畏，远离恶事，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勇健平安。